梅将军最主要的症状是咳嗽了哈，但是治疗咳嗽最好的是咳嗽的药水了哈。但是如果你刚好没有药水，可以直接这些食物，比如说蜂蜜跟生姜都有抗发炎的作用哈。像温水跟鸡汤可以温润你的喉咙了哈，这些都有一些医学实证是有效的。但是每个人有效的东西可能不大一样，也许你是对温水有效，也许你对生姜有效，都可以试试看啊。但最重要的是，如果咳得很厉害，还是要看医生的哈。预防永远胜于治疗啊！预防梅将军就是跟预防口鼻炎一样哈。勤洗手，戴上你的口罩，不要去人多的地方哦，这样就可以平平安安的度过这个冬天哦。